TOP28 各国政府和谈判代表齐聚迪拜，代表团通常包括政府官员、科学家、环境专家和政策制定者。代表团团长负责领导并代表其国家在会议上就气候变化议题进行谈判和协商，那其中当然少不了我们中国了。TOP28 中国代表团团长是生态环境部副部长赵英明，他长期在环保系统工作，从2019年 COP25 开始担任中国代表团团长。除去谈判议程，大会期间中国代表团还将在蓝区举办中国角系列活动，看我们的熊猫正在这里迎宾呢。